我是来自四川的黄宇瑶，我是来自湖南的桑尼，是来自江西的夏夏，是来自广东的吴双如，是来自广东的吴江如，潮汕乌苏苏，四川富贵，南京的上天天，来自安徽湖南的年糕糯糯糯，杭州的小水1号，浙江的乃丽，湖南的林依云，上海放学别走，喜新的阿偶，东北甜美小月月，广东体验，安徽土流。